家来到拜托 ATM， 我是未来银行行长胡瓜，我是乡里 Sandra。在我们未来银行的金库里面存了很多钱，各位可以用智慧来换现金，尤其你们现在最需要的就是奖学金，而且他们超强的，他们是最强高中生的巅峰之战，是不得了啦！没有3两3不敢上梁山呐。来，先介绍第一位王博祥。博祥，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建中高3科学班的王博祥，我是2023年生物奥林匹亚金牌以及语言学奥林匹亚的铜牌。这不得了，像奥林匹亚是像奥林匹克这样吗？奥林匹亚其实就是在国际上。举办的这种数理相关科目的一种竞赛，来给各国的学生来互相交流。你参加的时候有多少国家？80个国家。所以现在是要准备大专联考吗？还是？我保送过一阶。就靠这个奥林匹亚的名额，就是我们拿到金牌的话，可以保送进去。哇，你真是学霸哎，所以今天才能来我们节目嘞，对不对？来，接下来介绍第二位呢是周宇凡。嗨，刚刚两位在聊天室同学是不是？哎，对，我刚刚是同学。对，那你又参加哪些？我是参加化学奥林匹亚的，然后一样是获得金牌。化学的化学。哇，那你一定是又是保送台大了。哎，对，我是保送台大的职工。接下来介绍这位美女也是学霸呢，黄云婷。嗨，云婷小学妹，介绍一下自己吧。我是来自台中女中的黄云婷，然后我可能不像各位学长那么厉害，是奥林匹亚的选手。我是主持科学类的节目，叫做Crazy 实验室，然后是入围第58届的金钟广播的主持人奖。哇，厉害，也是值得鼓励啊，也是我们同行业的啦。而且他广播讲，他本人又长得这么可爱。是啊，声音也特别迷人呐。谢谢啊，台中出美女啦。是，你有没有因为这样保送什么台大？因为我现在才高2，他才高2，所以我还要再努力1年。还要再努力1年。好，接下来介绍陈佑勋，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中一中陈佑勋，然后你今天打扮比较像教官。没有，这真的是中一中的制服。真的哦，真的。为什么你那么清楚？因为我以前有喜欢过台中一中的人。第一个男朋友是台中一中的人。对，好，然后我是一样是奥林匹亚，然后我比的是地球科学的。我没有像前2位那么厉害拿金牌，我是拿银牌。也很厉害，银牌也厉害啊！对，银牌、金牌、银牌一样厉害，有保送台大什么系？我是保送台大物理系，非常聪明了。接下来介绍林宣明。大家好，我是林宣明，来自台南一中高3科学班。那和博翔一样，都是在去年的时候去比国际生物学奥林匹亚，然后拿到金牌。是。然后在国中的时候也有去参加给国中生办的科学奥林匹亚，然后也是拿到金牌，还有全球的第1名这样。全球第1名，全球第1名哦。是。那我们这个制作单位有强到可以出题目考他们。对。好，你出题单位也是台一中，台南一中对，是。但是我们2位专家扛得起吗？可以吧？我看他们有一点如坐针毡呢。你看他们。不是，来一个超人气主播朱思翰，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主播也是台大的哦，台大生物产业传播暨发展学系。是。接着介绍是社会科补教名师王焕老师。老师呢，不论社会科、国文、法律都是精通的。各位同学有补过习吗？王同学？补习是什么？你没有补习？没有。你就可以念成这样。周同学有补习吗？我也没有。补习是什么？观众朋友，这集一定很好看，马上进行第1回合存款争夺赛。Sandra， 请讲解这1回合的规则。5位最强高中生，请转个身看一下我们金库里面为你们准备了5万元。好，可以转回来喽。怎么累积存款呢？非常简单，一个答案代表2000元，答对一个答案就会有2000元注入你的账户当中。那这个回合5万元抢完为止，大家加油。这一题呢，由我们朱思翰主播呢来举圈火茶。来，请出题，Sandra。好想遇到这样的老师哦。根据网络7万人声量调查。请问受欢迎的老师前10大特征有哪些？请抢答。来，我想有耐心教导学生的老师应该是非常受欢迎的。耐心，对或错？没错。哎，你举差哎！我就说嘛，这紧张了啦！这局的专家是不可以信任的。真他紧张了。有耐心的老师，对或错？
没有错。哎，恭喜2000块。你们学校有没有耐心的吗？没有，我们学校老师都非常有耐心。不是吧？很社会化哎。就马上这个好，慢慢训练人嘛。圆融啊。周宇凡。我觉得是幽默风趣的老师，这样讲课才有意思。幽默风趣老师对我错，没错。恭喜有2000。来，黄同学。我觉得是温柔的老师，就是可以跟同学就是像朋友一样相处。没有错。有的。来2000。陈同学。我觉得长得漂亮的老师。他一直看着我说的，他一直看着我说，绝对有吧？一起把去拖他。啊，要漂亮的老师。好，对我说。高颜值老师很受欢迎哦。啊，你认为你们学校最漂亮的老师是教什么的？教英文。那这位 Sandra 老师你应该知道的吧？哎，我如果去你们学校教书，算漂亮吗？算。怎么还要想象？很漂亮，很漂亮。是 OK。所以他已经说出来了，要看这集英文老师应该很开心啊还这样是会让你更努力学习，对不对？对。林同学。我觉得教学深入浅出的老师应该会很受学生欢迎，就是可以把很困难的知识用很融入生活的方式来讲解给同学听，让同学更明白了解。来，对或错？没有错。哎，请加2000。黄同学。在课业以外的地方，也可以帮助学生的老师，可能也会受欢迎，关心你的生活的。啊，你今天便当带的不好，我的便当给你吃好了。这个卤蛋帮你加菜。来，对我错。这个没有列在10名之内。好，没关系。来，好，周同学。我觉得是能够因材施教，因为每个学生的进度可能不一样嘛。因材施教的老师对我错。这个也没有列在里面。没有。黄同学。我觉得是教学很认真，然后会认真备课，然后准备一些活动给我们玩家。认真备课。没有错。好。哎，陈同学。我觉得会帮忙解决问题的老师可能会受到欢迎，就类似我们爸妈那样子的角色。这个没有列在10名之内哦。是。来，林同学。好，就是觉得愿意在课后去听学生提问，或者是帮学生解答他们的问题，这应该会蛮受学生欢迎的。对我说。这个也没有列在里面，但刚好提到了，像朋友一样可以讨论。这刚刚前面有回答过。黄同学把你们答案都讲完了，所以让你们4个男生通正。现在只剩你一个了，黄同学。我想一个，我不确定有没有在里面，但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是不拖堂，就是准时上课、准时下课的。这个也很重要，但没有列在前10名。好了，帮大家整理一下这10大特征哦。其实大家可能想说，好像是高颜值的老师啊，或者是很认真准备课程的老师，是不是最受欢迎？但他其实是排在比较后面一点点，可能是第6名啊，或者是可能第7、第8名。那么到底大家很在意什么事情呢？其实刚刚我没有回答到的哦，信任学生很重要。就是说，其实就是网络上面就有一些学生就反映啦，说可能之前有些科任老师责怪他们说，你们班怎样，班导师第一个跳出来就说，帮自己的学生讲话，这种老师其实是很受欢迎的，信任学生。而且呢，刚才呢有说到说，是不是因材施教吗？其实对于所有的学生来讲，一视同仁这件事情，其实一般的学生比较关注这一件事情哦，就希望公平。对，那么另外就是刚好提到嘛，跟这个学生相处啊，就像跟朋友相处一样，甚至是要温柔、有耐心，还有很幽默、很风趣，都是大家非常关注的重点哦。是，因为你们还有38000，努力抢，请出题。牛顿被苹果砸到，因而发现了万有引力这个定律。请问还有哪些科学家发明或发现了什么定律呢？请讲吧。云婷。我第一个想到的是阿基米德的阿基米德原理，就是我们现在大家知道的浮力。正确。来，恭喜增加2000。来，陈同学。牛顿除了提出万有引力定律之外，他还有提出3大运动定律。然后比如说牛顿第3运动定律就是作用力与反作用力，就是我对一个物体施一个力，那个物体就会对我施一个相反而且相等的力。没错，正确。好，来增加2000。林同学。
像生物学家像许旺、许来登和魏修就有提出细胞学说，像是所有生命体都是由细胞构成的，然后细胞都是来源于既有的细胞这样。对我说，对，没错，正确，有这个学说，对。好，王同学。在生物学里面，在遗传学这个领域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伟人叫做孟德尔。孟德尔他就提出了遗传学基本的2个定律，就是第一个是分离律，第二个是独立分配律。对，正确。强化。增加2000。来，周宇传。德布罗伊提出了物质波的理论。物质波的理论。就是每个物质它运动的时候，其实都是一个波这样子。哦，对或错？对，正确。来，增加2000。我想到，好，我想到是克普勒的3大行星运动定律。克普勒。对，正确。对。好，增加2000。郑同学。拉瓦杰提出的质量守恒定律，然后他就是在讲反应前后质量不变。正确，质量不灭定律。OK， 增加2000。来，婷同学。生物学家查格夫有提出著名的查格夫法则，就是细胞的 DNA 里面的含氮碱基会呈现一定的比例，那也是助于后续的科学家发现 DNA 是双股螺旋的一个重要的概念。这样，正确，DNA 的理论正确。哇，什么啊？刚刚发生什么事？我都会这样。其实他们的大概刚刚所讲那2 round 来，那个已经超越那个。他们高中其实正常，我认知的已经超越了。是一说他们不正常喽？也不是，已经有一点懂太多了。在学霸面前都是正常的。他等于是台版的异能啊。对。我们要不要这边主持？还是没有，因为你知道我们2个通常都很喜欢讲话，有没有？但我们刚刚这样搭不上话，到底他是很难聊天呢，你们。增加2000，就算听不懂也要点头。点头，好。不是，我怕观众听不懂啊，听不懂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啊。王同学，那个发现了双股螺旋的 DNA 双股螺旋结构的人有2个，一个是华生，一个是克里克。然后其中克里克又在后来提出了所谓分子生物学的中心法则，它是在解释从分子就是从 DNA 到 RNA 到蛋白质之间的这些关系。对或错？正确，就刚刚那个 DNA 理论的延续。周宇凡。就是在化学里面有2个科学家，一个叫 Woodward， 一个叫 Hoffman， 他们提出了 Woodman-Hoffman Rule， 就是解释一种有机反应的分子轨域的排列这样子。听懂吗？听不懂。对或错？正确。哇，专家是真的听得懂，还是全部都？有没有解释一下？这没办法解释了，这已经超越。他刚刚其实已经讲白话文了，你知道什么样学科最难？就是你用白话文组起来，但是你个别拆开你看得懂，但是组合起来看不懂的。他们已经进入到这个领域了。了解。来，增加2000。王同学。好，我没有像他们那么高深的，我讲一个简单的，就是爱因斯坦的相对论。对嘛。当然正确。增加2000。破万喽。我们还是比较好相处。对嘛。来，陈同学。我比较不好相处一点。我讲天文的，就是史蒂芬波兹曼定律。那白话文来讲，就是一个恒星它所发出的能量跟它的温度的4次方成正比。好难哦。恒星听得懂，发出听得懂，4次方面的其他都听不懂。反正就是越高温的恒星，它发出的能量越高，这样。当然正确，因为恒星有它的寿命跟能量，就是这个部分是把它视为一个有机体在讨论的。对。来，林同学。再来一个生物学的例子，就是日本的生物学家木村资生，他有提出一个中性演化理论，就是生物体大部分的突变是没有害也没有利的，就是不会造成演化的发生这样。对或错？正确。而且他这个理论，其实很多日本的一些动漫的一些画家，他们就是从那边画出来。对，其实有很多日本动漫的特色，他讲的特色就是所谓的演技演化这件事情，它有非常多的可能性。而这可能性，我们如果用一般的角度来看，可能会觉得它是一个劣质，因为单纯以人类的角度来看，在我们的视角里面不正常的东西，就是我们会觉得很奇怪嘛。就像有些精神疾病也是，但是其实，在生物学里面，他们不会用这种方式，用歧视的角度去看。还有12000哦，有6个名额，来，请王同学。他刚才
宣明刚才讲了中性演化理论，我再讲一个后来的人再提出的。后来有一个叫太田朋子，一样是日本科学家，他提出了近中性演化理论，就是接近中性演化理论。就是中性演化理论是说，大部分的图片都是中性的，它不会被选择的压力给筛选掉。但是近中性演化理论讲的是，其实不是大部分都是中性，而是还有部分是略微有害或略微有利，但是不足以被选择的天择的压力给淘汰掉。正确。好，光光你知道吗？其实他们科学的理论或者说科学典范，我们都说典范是拿来干嘛？是拿来打破的。所以他们常常会有那一种，比如说我 A 科学家，他有一个理论，对，一个典范出来了。那后续就会有人针对这典范再去做击破或推翻，对，那他们会形成一种良性竞争，就像他们现在的状况这样，对，非常好。周同学，那有位科学家叫阿瑞尼斯，他提出了电解质的理论，就是以前他们是没有电解质的概念的。对我说正确，好，加2000。我都很怀疑你们人生有趣吗？我等你答完题，我再来问你好了。来，黄同学。他们说我都听不太懂，然后我不是这边专业的，但是我记得就是有一个是道尔顿的原子说，对，这应该比较简单一点，大家比较会知道。那它也是一个理论啊，对我说。正确。来，加2000。陈同学。那就讲一个在上原子说之后也会提到的定比定律，就是普鲁斯特提出来的定比定律。定比定律对我说。正确，普鲁斯特。来，加2000。剩2个名额喽，来。跟你一样是生物的定律，就是一位微生物学家叫科霍，他提出了科霍法则，就是在鉴定一个疾病是由特定的病原体产生的时候，要用这个法则为基准去进行判断。这样。对我说。对，没错。来，请增加2000。这一节字幕要怎么上啊？你们待会要先留下来，你们讲这些定律哦。恭喜，不然呢字幕组会很辛苦。真的很辛苦了。最后一题了，王博祥。那最后一题了，我就要讲一个语言学上面的定律。好。那在语言学中有一个定律叫格林法则，它是在解释日耳曼语族里面的辅音跟元音的转换。因为题目是科学家发明或发现了什么定律。虽然说，可是语言也是语言算一种科学，对，因为你要看广义还是狭义。比如说像我的社会科学，社会科也是一种科学啦，所以以广泛的定义来看是可以的，只是说对这个好了给过。好，从这个角度来看啊，增加2000。我现在比较好奇，想问你们平常有娱乐吗？王同学，你娱乐他们肯定有，他们每天都去打太鼓，他们每天都去街上打游戏机，太快乐了。那个太鼓达人，周同学的娱乐，我的娱乐打电动咯。打电动，打电动啦。运动呢？运动方面。对啊，你们运动吗？应该男生都会打篮球之类的。是啊。对。那黄同学，你的娱乐是什么？我娱乐很多，什么？就是看电视剧啊，看小说啊，跟同学聊天啊。你看起来就比较正常一点。所以你看起来像是怪物，不敢讲。可能他比较符合人类嘛，其他好像外星人一样啊。那陈同学，你有娱乐吗？我也是正常人，好不好？什么叫好不好？你做了哪些事情？就一样啊，就是玩电脑或者是。跟同学聊天、出去玩、看电影之类的。好，恭喜你们了哈！所以我们想很好奇嘛，除了念书，他们还有什么娱乐？对。接下来进行下一回合，赢者全拿。请讲解规则，赢者全拿。这次呢，为了针对各位同学的超强背景，我们特别取材于会考的内容，然后有做了一些调整。对，就每个问题呢有 A、B 选项，如果3个都答 A， 然后这一题的答案就是 A 的话，一个人代表1000块，然后存进金库里面。那这一轮呢，最后剩下的那一位可以把当时金库里面累积的金额全部拿走。第一题，请出题。你再怎么讨厌他，也不应该在这边骂他。请问，括号中分别适合填入哪个字 ？A 在 B 在，请作答，对吗？在要用第一个字的那个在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这边，对，
这边的话才是因为那个再是再一次嘛，对不对？那个再是在位置。哦，我真的日常生活中听到人家在不分，看到在不分就很不舒服哎。有谁要代表解说？王同学吗？啊？还是我解说完了？差不多。哦，鼓励你，差不多了。太好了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A 在。来，请增加5000。来，第二题，请出题。请问，学生开黄腔骚扰同学，被骚扰的人可以依据什么法律寻求权利救济 ？A. 性别平等教育法 B. 少年事件处理法。请作答。史上最快按答。对，来黄同学来讲。因为我记得少年事件处理法的话是有犯法的事情，或者是有带那些，比如说刀或者是毒品到学校，那才是用少年事件处理法。然后像是跟性别，然后跟性平有关的，就会是用性别平等教育法。正确答案是 A 性别平等教育法哦。请加5000。哦，这3轮要玩多久？这个？对，我不晓得，很难淘汰人的。如果这样子搞下去，不搞到什么时候？就累积35万，那恭喜！哇，35万，我们也是最后一集啊，各位啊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宋朝宰相王安石因为不接纳众人意见，导致变法失败。如果在现今的台湾宪政体制，他会面临什么处境 ？A. 监察院提案纠正 B. 立法院提不信任案。请作答。这应该就有差别了吧？哎呦，啊，你们搞到什么时候？真的怎么办呢？来，林同学讲一下。印象中这种关于就是部院首长的事情是交由不信任案来处理。正确答案是 B 立法院提不信任案。宰相王安石呢，如果在现在的宪政体制当中呢，相当于行政院长。那立法委员呢，可以借由不信任案呢来制衡行政院长，也就是俗称的倒阁。那如果是行政院或行政院所属的机关啊，有一些违法或失职的情形，针对事情的话呢，没错，是监察院来提纠正案。所以纠正案主要是对事，那不信任案主要是倒阁，这个是对人。真的会到30万？对啊，怎么办嘞？来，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所有的行星都会逆行，为什么只有水星逆行代表厄运 ？A. 逆行周期最短 B. 水星代表幸运。请作答。终于啊，真的是好险啊！本来像我们这样这种速度只能进行1轮，到不了3轮呐。有2个 A， 3个 B 啊哈。周同学先讲。那我觉得我错，因为这有个地科奥林匹亚。谁这样？有地科奥林匹亚银牌啊，地球科学。那陈同学来讲。对不起，我天文可能没有学好，我是用猜的。正确答案是 A， 逆行的周期最短，因为水星呢每隔116天就会发生逆行啊，每一次逆行呢持续20到25天。那你们想想嘛，日常生活中有很多不顺啊，可以用。我们就水逆了，所以等于说它呢，每年会有3到4次的水逆，可以被我们用来说明社会上各种政治啊、经济的变化以及不顺。那其他行星呢，火星的话，它2年才逆行1次，而木星跟土星呢，每一次逆行要长达4个月，就不好解释刚刚说的那些不顺啦。那另外呢，水星代表沟通、旅行跟新闻，而刚刚说的幸运之星其实是木星。好，3位请到那边坐一下。这是第1轮而已，不要紧张。来，请加2000，17000。17000很高嘞。你们2个如果答对了3题，都同时答对的话，奖金对分；但如果答错的话，就累进到下一轮，因为这个要进行3轮。来，下一题，请出题。古人的进食习惯并不是1日3餐。商朝时，人们的进食习惯是1日2餐，请问是哪2餐 ？A. 早餐、午餐 B. 早餐、晚餐。请作答。有分哦。
黄同学，你是早餐、午餐、晚餐不吃吗？因为我想说，不是很多人要减肥，然后就会实行168吗？然后他就不吃晚餐，然后我想说，可能商朝人也注重健康，然后他晚上就可以来处理事情，就吃早餐跟午餐比较健康。正确答案是。第一，早餐、晚餐。远古时候呢，因为食物缺乏，能吃就吃，你没得吃就只能饿肚子。一直到农业社会才开始有了定时定量这样的观念哦。不过最早不是1日3餐呢，更不像魔戒中的哈比人一样，1日要吃6餐呢。古时候的人呢，1日是2餐。那商朝的时候呢，就把一天划分为8个长短不一的时段。那其中有所谓的大食时段，有小食时段，分别在上午跟下午的时间。那对应今天呢，是早餐跟晚餐的概念。对，现在的晚餐都吃得太晚去了，对啊，对不对？还有宵夜。是，好，请加1000，因为只有1个人答对嘛。18000进入谁的账户呢？陈佑勋的账户，来，请加入。这样大家看懂了啊，就是赢者全拿的第1轮，请回来吧。还很有机会哦，大家。各位同学，马上进行我们的第2轮的赢者全拿，请出题。病毒与细菌是导致我们生病的主要原因，请问病毒与细菌哪一个可以独自存活 ？A. 病毒 B. 细菌。请作答。彤彤选择了细菌哦。那谁来说呢？王同学。其实病毒这是一个很好，这是一个很典型的例子。病毒没有被列入一般的正常生物学分类的原因，其实就是因为它必须要仰赖宿主才可以存活，然后繁衍它的后代，而没有办法在独立的环境下存活跟繁殖这样。正确答案是 B， 细菌可以独自存活。刚刚王同学讲的都对，病毒要仰赖宿主，而细菌呢，它其实有完整的，它是内层呢同样是核酸，但它外层呢有包含着细胞壁、细胞膜、细胞质，它是非常完整的一个复杂结构，所以它也是世界上最小的生命体。请出题。请问，在英文俗语中 ，have a finger in every pie。每个馅饼都有一根手指，是指什么意思 ？A. 做事很认真努力 ；B. 多管闲事。请作答。哟。其实这个片语我没有真的听过，但是我觉得 have a finger in every pie， 如果真的要放在做事上面的话，应该是指说它涉足很多领域，但是做事很认真努力，感觉就解释不到。正确答案是。其实呢，完全可以有意象来讲。那外国人其实日常生活中是真的会讲到这个片语的。走来走去，看到一个派，你就在那边指指点点，然后什么都要插手管，所以就是不受欢迎的，到处干预，凡事插手。来，请加5000。哇，这个奖金会很高啊！好，来，请出题。吹风机是家中的吃电怪兽，请问吹风机标示消耗电功率为1200瓦，如果用它吹了20分钟的头发，会耗几度电 ？A. 0.4度 B. 0.6度。你看他们手在干嘛？请作答。周同学完了。我会算数学了。你说啊？我会算数学了。我刚没算。这个怎么算出来的？王博讲。就是度这个单位其实就是千瓦乘以小时，所以我们1200瓦就是1.2千瓦，然后20分钟就是1/3个小时，所以把1.2乘以1/3就会得到0.4度。正确答案是 A，0.4度。刚刚你给的算是完全没错哦。我们的度呢，就是你消耗电功率的千瓦乘以使用小时，所以20分钟是1/3小时，然后1.2的1/3就是0.4。请加5000。考不倒，考不倒。再打下去，电视台都要卖掉了。请出题。根据研究指出，如果家庭亲属中至少有一个姐姐或妹妹的话，会使个人更趋向哪种个性 ？A. 有野心 B. 乐观。请作答。好，有不一样哦。
陈佑轩，你有机会独得哦。你为什么选 A？ 其实我没有亲姐姐或亲妹妹，哦，但我会觉得就是可能会想要一个姐姐或妹妹。就可能如果姐姐或妹妹很优秀，可能会让自己很有野心之类的。来，黄同学，你就是姐姐或妹妹了。对，我是姐姐，我有个弟弟。他呢？然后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家好像不太适合套用在这个里面，因为通常姐姐或妹妹感觉就是比较温柔的那种人，但我不是。哦。对，所以我是反向推，我觉得应该就是因为姐姐或妹妹她比较温柔，比较善解人意，所以她就可以比较自在做自己这样。正确答案是。第一，乐观。其实根据研究报告指出哦，有姐妹的人呢，会让你身心更乐观。我们采访了17到25岁之间的人，发现有姐妹的人呢，更善于分享情绪。也就是说呢，有的时候讲讲八卦啦，或是聊聊天呐，跟姐妹聚在一起啊，这样有的时候呢，能帮你抗压，你做人做事就会比较乐观喽。那想想看，如果家里面都只有兄弟的话呢，因为兄弟照理来说，男生比较不擅长表达。情绪导致他们的快乐指数是最低的，所以家里如果都是兄弟的话，你反而是比较有野心、独立。请到旁边坐，陈婷，来，请加4000、19000。哇，一下也19000喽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动物奇特的求偶行为，请问公猎豹做下列哪件事就能让母猎豹荷尔蒙激增，容易怀孕 ？A. 发出喵喵叫。B. 在对方面前放屁，请作答。通通选择在对方面前放屁，好奇怪的情绪哦。为什么不发出？为什么？因为感觉他们整天都在叫啊。公豹常叫吗？它是喵喵叫。你也是这样想，王同学？我是觉得说，因为蛮多动物它们在就是肛门附近都会有那种特殊的费洛蒙的腺体，都是闻屁股的，所以狗狗碰到都会一直闻后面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任何动物见面都会一直闻。哇，他讲的好科学哦。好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A， 发出喵喵叫。大家注意到啊，每当公猎豹发出一种奇特的喵喵叫的时候，周围的母豹呢很有机会在未来几天就受孕。原因是因为啊，听到这种爱的呼唤之后，母豹体内跟发情排卵有关的性荷尔蒙马上喷发，然后刺激母豹就是排卵嘛，就不然它就很难怀孕，对不对？这个19000入不了账，等到下一轮，赢者全拿。是，这19000还是继续累的进行第3轮，最后一轮了，请出题。榴莲的特殊气味，有些人觉得香，有些人觉得臭。会有不同感受，主要是由下列哪一部位所产生的 ？A. 大脑 B. 脑干。请作答。宣明来。脑干比较是控制一些基本生存，像是心跳、呼吸这些，所以关于这些闻到味道，联想的这是香还是臭，应该是跟大脑比较有关。正确答案是。A 大脑没错，脑干它是生命中枢的控，它控制心跳啦、呼吸啦、体温啊跟饮食，同时它也是反射的中枢。而大脑呢，它的负责主要的感知跟感受，所以每个人对于气味的感受不同，有人觉得臭，有人觉得不臭。其实主要是因为这个刺激呢，受到受气跟感觉神经传到大脑嗅觉区，每个人感受不同。是的，来加5000。24000。下面题请出题。近年来，通讯软体发达，大量的健康假讯息在手机群组间快速流传。这个时候更应该重视哪件事 ？A. 媒体识读的素养 B. 健康常识的推广。王同学，通通选媒体识读的素养，因为他刚才说跟会考有点关系嘛，然后 A 是跟国中公民有关的，B 应该是没什么关联。好，王同学呢？
我考虑了蛮久的，但是后来想的就是健康常识的推广应该是平常就一直在做的，但是这个时候因为手机这个方便的载体突然出现，就是出现了之后，大量的假讯息开始流传，所以这个时候新应该要去重视的东西，应该就是媒体识读的素养。正确答案是 A， 媒体识读的素养。所谓的媒体的识读能力呢，是指我们要有评估网络的内容，跟判断它在媒体间传播的消息是不是有偏见，或是到底是不是可信的。我们必须要有这样子的能力。因此呢，要判断假消息，就应该要培养媒体识读的能力。是的，来再加5钱，29000。哇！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中国历史记载中，最早期的裤子是谁在穿的 ？A. 平民 B. 太监。请作答。我也一样的吧？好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A， 平民。研究发现呢，中国早期的裤子啊是直接用一条布围在腰这边，那呢，你腰间再系一个腰带。这个腰带为什么要有它呢？就是因为我们需要下田忙嘛，需要劳动嘛，系这个腰带它才不会往下掉。所以呢，平民才比较需要劳动，所以他们比较常穿这个最早期的裤子。所以不是太监，是平民，对不对？来加5000，34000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美国旧金山大学研究发现，用什么姿势解数学题，答对的几率比较高 ？A. 瘫坐在椅子上 ；B. 挺直背部，放松肩膀。请作答。哦，有出现不一样答案哦。我就自己的经验来看的话，你是挺直背部，放松肩膀，瘫坐在椅子上，好像不太有办法思考，就是想要睡觉。是，那选择 A 的林轩明，我觉得就是在解难题的时候，应该要比较放松心情，比较容易就是不会出现错误的。正确答案是 B， 挺直背部，放松肩膀。美国旧金山州立大学的一个新研究当中呢，针对了125名大学生进行了测试，有56%的学生呢表示他们坐直的时候感觉到计算数学变得比较简单，也比较快，更准确。这是因为啊，如果你瘫坐的话，其实本身呢，你的脑袋会思考非常的慢。那其实借由改变身体的姿势来影响生理心理，其实很多情况下都有这样子哦。比方说上台演讲的人，或是一个音乐家，他们常常可以一个 move 就缓解他们紧张的情绪，就是一个动作或是。来，2位请到失败区，谢谢。可惜增加3000，37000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女生最想嫁给他。根据交友软体调查，女生最想跟哪种职业的人交往 ？A. 工程师 B. 老师。请作答。3个都选工程师，谁会想选老师，对不对？不一定啊。不想当工程师，所以这他们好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A， 工程师。根据线上交友软体的创办人呢指出啊，台湾会员的交友认真程度是亚洲第一。那他们调查了女性择偶的首选职业是工程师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高收入，而且工作时间规律。3000。哇，这是他们第一次3个都答对，如果一直3个都答对，是不是也可以？3题答对分了，来，请出题。时代造就不同的风俗文化，请问哪样东西现在是送礼禁忌，以前却是热门的送礼首选 ？A. 时钟 B. 鞋子。请作答。因为以前送鞋子是跑路嘛，对，送时钟的就是送钟啊。我觉得时钟可能以前是奢侈品吧，虽然现在很常见，所以我觉得时钟应该。如果你答对，就是你全赢哦。如果你答错，剩他们2个哦。正确答案是 A，
时钟。其实，在台湾早期社会，一般人哪买得起那种特别是有钟摆的时钟啊？所以在民国450年代的时候呢，台湾经济尚未起飞，那生活用品是非常受欢迎的。如果你去抽奖，当时的大奖就是电锅啦。或是时钟啦，有这种钟摆的啊。以前最早还有比赛是送什么呢？味精啊、酱油啊、对脚踏车这些。对，那个比较像小奖，然后脚踏车一定也是大奖。对，还有肥皂。所以呢，更有人会说什么好运的得时钟，歹运的得火柴。好运的得时钟，歹运的得灵应啊。真的有这句话啊。不是华纳会要叫得灵应哦。得灵应。对，哇，恭喜你宇凡，加1000。4万1，第3轮结束，4万1入周宇凡账上。哇，创下有史以来最高。目前是我们目前最高，我们曾经最高是4万。伯恩的4万2。进入最终决战 Battle ATM。恭喜周同学反败为胜，他本来才8000块的，这4万1冠军多肥啊，肥滋滋的4万9。来，周宇凡，来，这是提款卡，好，你先插入未来银行，金库马上打开。目前你挑战的是有史以来我们目前奖金最高的4万9，请看2个提示。分别是总笔画46画的混在资优生里。或是总笔画32画的奥林匹亚金牌，你就想那4个字，比如混在资优生，对我来讲我是很多啦，因为我混进去，我想法我很多。这个滥竽充数啊，滥竽充数啊，鱼目混珠算吗？浑水摸鱼啊，浑水摸鱼不是。但奥林匹亚金牌那就是真枪实弹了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名副其实啊，名副其实。光耀门楣啊，所以你想清楚，你到底要选哪个当你的题目？好，那既然我是奥林匹亚金牌，那就选奥林匹亚金牌好了。好，属于自己的32画的，来，请锁住。这也真是名副其实了哦，他选好了。那混在资优生里面的46画，到底有多难听呢？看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对，真的是滥竽充数。这个鱼谁会写？这个鱼你会写吗？宇凡？我可能会写错，我觉得。对吧？对呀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公布你要挑战的题目了。挑战什么题目呢？请公布。你的题目是叱咤风云。哦，那这很简单啊，叱咤风云很简单。来，计时开始，来清楚。太久没写字了。清楚。前面2个字忘记怎么写了。好，那先。好。2、3、4，哎，写太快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9，好，打成03。大家有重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。0、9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1、2。好，叱咤。是啊，都太久没写字了。先清楚吧，不然你不会。好。叱咤，现在叱咤，你只剩20秒了。随便写，长得像的就写下去。天啊，脑袋是空白的。对，随便写，随便写。我想不到，我现在脑袋里没有赤的这个字。给你提示好不好？口字边，口字边。对。OK 了吗？3，哎，它多余。1、2、3，脑袋是空白的。还是空白的。放弃了。比国文好。好，这就是我们做这个节目的意义啦。就凸显到现在年轻人虽然非常聪明，电脑高手，可是碰到这个字就不太会写了。真的不会写，脑中一片空白哦。刺是不是这样写啊？对，对不对？对。1、2、3，你说这样？对，感觉是这样。哪吒的吒嘛，回家被国文老师骂了。可是他刚刚没写，已经是错的嘛，他没写嘛，所以不用。但是我们帮他纠正成05、06、09、12，对或错？哎，真的好可惜哦。哎，谢谢，向金库说拜拜，请锁起来。可惜啊，可惜啊。
4万9就这样没有了呢。谢谢王姐。你看，现在凸显一个情形，就是他们的学历真的很高。不过现在一般年轻人在念书的时候也都用 iPad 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是不是这样？是，很少在写字了吧？所以我们节目为什么提倡这个，就是希望大家多写字，就是这样，多练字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晚上8点锁定，拜托 ATM 把智慧变现。来，谢谢，今年越来越好啊！谢谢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同学，谢谢同学，很棒很棒，谢谢谢谢。谢谢。